今天是优胜美地国家公园之旅第一天，这里是全世界非常著名的国家公园，已经被联合国列为世界文化遗产。那它几个比较著名的景点都集中在优胜美地山谷里面，也是我们今天要去的地方。往后几天才会去爬一些比较长的步道。那我们现在就准备出发。Lane one, they'll get you a pass. Okay. Okay. Thank you. This one's gonna go on the driver's side windshield. Okay. Keep it visible at all times. Okay. Okay. Yeah. Thank you. Thank you. Bye. Have a good one. You too.我们现在来到优胜美地峡谷啦。那在峡谷底部是一个环形的单向公路，所以如果你错过了景点或者景点没有位置的话，你就要再重新绕一圈。那因为我们比较晚出门，所以我们要先来吃午餐。那在野餐区可以看到非常著名的酋长岩 El Capitan。那我们今天中午要来吃饼干跟豆干，看起来有点寒酸。因为我们今天忘了带午餐出门，这些是平常在包里的零食。我们现在来到今天第一个景点，要来看新娘瀑布，或叫白沙瀑布。那它是一个来回大约一小时的步道，老少咸宜。那现在是七月中，水量其实有点偏少了，那再晚可能就要没有了。那我们现在就马上去看看。它这水完全被乱吹耶，这很像白沙，有没有？对啊。那后面这个就是新娘瀑布啦，很可惜真正的步道在整修，我们只能从远处观看。那有风的时候，水就会随着风这样的飘，真的很像新娘的面纱。我们现在在优胜美地峡谷中间的大草原，那两侧都是巨型的花岗岩围绕我们，非常壮观漂亮。那等一下我们会去看一个小教堂，叫做 Yosemite Valley Chapel。
然后还会去一个 Central Bridge， 那里也是造峡谷非常好的地点。那我后面这里就是 Upper Yosemite Falls， 那水量已经有点小了，现在七月中，非常可惜。但是我们往后几天也会去走那边的步道。后面这就是 Yosemite Valley Chapel， 有些喜欢大自然的人会选择在这里举办婚礼，是一个非常小巧可爱的木教堂。我们现在在的地方是 Sentinel Bridge， 这里就是 Yosemite Valley 谷底最好观看 Half Dome 的地方。那它是一个大型的花岗岩体，也是由冰河切割而成，但是从来没有找到它的另一半在哪里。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国家公园最有名的景点之一 Yosemite Falls。它是全北美最高的瀑布，分为上下两段。我们现在走的是下段，比较平缓好走。之后几天我们会去走上段。我们到了 Lower Yosemite Falls， 现在是七月中，水量偏小，但是一样很漂亮。从这个角度，一样可以看到很漂亮的 Half Dome。我们现在来到今天最后一个景点，要去看 Mirror Lake， 这是由冰河刻石而成的湖，那在湖上可以看到 Half Dome 的倒影。
那后面这个就是 Mirror Lake， 那在水量多的时候应该是可以看到 Half Dome 的倒影的，但是现在水量太少了，什么都看不到。那山区已经起乌云啦，我们就要赶快准备下山，剩下旅程我们明天继续。